找这个手扶去拉一点这个木头回来，烧火先。看一下年轻人行不行？肯定行啦。3圈，你信不信？3圈不行，这个早上太重了。来吧，不要帮你压。哎呦！准备开干，铁快点放上那个吧，我等你炒啊。细不细啊？找个小张吃先，肚子饿了。啊，这个都是凉凉的。闻一下香不香？香的是有什么小菜？开始炒早餐。农村大锅菜就是这样啊、大锅菜。哎呦，香不香？好了好了好了，过味了没有？这是太淡了，老板。没有啊。好了，你看，够不味？味道够不够？出锅搞定。早餐。没有个家不懂会来个那种吃完继续干活，炸。这边炸花生，这里炸腐竹。大哥，你快一点啦！干饭了。这等你们的太久了。晚餐来了，我今天就炸个虾，对吧？还有炸个青菜，炸个排骨就 OK 了。咱们在那边，这里没那么热，刚刚好，这个阳光在西边照亮过来，很热。要补上一层这种酥茶粉。最后一个青菜了，浇上这个汤汁哦，这个酱汁就可以直接上菜开饭。上菜，开饭。我在这里吃就行了，而且我就不上桌了，太热了，实在是受不了。搞什么呢？还有什么好货？放点辣椒。搞定，这盆就够了。吃完等一下再跟他们搞8+1。这样吃是不是香一点？是啊。主要这里有风扇哦，外面那里太热了，他们在外面那里，我受不了太热了，在这里吃吧。在这里想吃什么菜就直接拿。来，一个，哎呀，来一起，哎，恭喜了吧，恭喜了。感谢大家。谢谢。拜拜。刚好做成一个字了啊，不对，一行字。好。你们去干嘛？领快递啊，一车。我都饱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我去洗个澡先，太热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先回去了哦。啊，先回去冲个澡，冲个凉去。冲凉不是冲澡啊，太热了，就有点休息个把小时。衣服换一下，一身汗哦。都晾完了。拜拜，下期见。